现在民众党已经一团乱了，然后你的账也都还没有查清楚，现在还烧出来说，哎，有小草的斗内流入木盒公司，结果现在又爆出一个血滴子直接跟战狼小姐姐隔空互杠的事情，而他们的党主席柯文哲看起来也完全没有要管这件事情啊，柯文哲看起来就是放任党内内斗啊，所以这个状况对于民众党而言哦，也就是说你安内找不到一个时机点，你安内还看不到尽头，那你何来能够谈到攘外呢？你何来能够谈到要去安抚小草们的心情呢？因为你安内都还没做好，你要怎么样子来攘外？蔡壁如昨天在我们中天二台有一个新的节目上市，哇，首播非常恭喜，委员哦，他整个啊，应该说顾问呵呵，其实叫他顾问我自己蛮不习惯的，因为我都叫他委员。那恭喜委员呢，在一开始的这个节目首集播出是开了红盘，哇，那个流量非常非常的漂亮。当然呢，现在民众党也在风口浪尖之上哦，所以昨天蔡壁如在节目上面谈的内容精彩到一个不行。等一下呢，有一些金句我特别提出来要来跟各位网友分享哈。好，我来看一下这个网友们怎么样看待哈，觉得战狼要不要下去来选举哈，大家都写加一，该去选举啊哈，对不对？然后圈心仔说谢谢我的神之手，他没有作弊，我真的是什么都没有看到哈。但是智善和敏儿说扣一，曾云也说扣一，欧美方说加一但是选不上。好，大家觉得扣一的原因 会是什么？为什么大家不认同这些战狼小姐姐下去选呢？好，原因是什么？我也是蛮好奇各位网友的看法哈。好，那昨天哦，大家最关注的就是蔡壁如跟党内战狼小姐姐之间的战争，好吧？这个战争里面呢，蔡壁如直接跟陈志涵杠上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蔡壁如昨天讲到了他被流放到台中的原因，甚至还跟陈志涵开战，我们一起来看。柯市长从市长到后来卸任台北市长的时候，那时候在市府的那一群人到党里头来的，当然说实在的，我也听过说他们也不期待我回去了，因为大家可能会觉得我太凶了吧，太认真了，是有一些人不希望我留在台北。我也在这里期待，如果有一天2026，我觉得我们党中央这些所谓的一直被称为什么战狼的人，我觉得既然是战狼战，那就要出来战，就出来选。他说的这个战狼是指谁哦？有几职顾问其实是准公务员的身份，所以不得涉入政党活动，也因此呢，他没有办法来参加民众党的高层的党务工作，其实是因为他现在正在担任台中市政府顾问，这样子才是一个因果关系。所以呢，在这个访问当中有可能有一些这个因果错置的地方。好，各位，我们刚刚看到的是这个蔡壁如的受访的内容，我把精华都剪出来，我觉得这几段真的太精彩了。我刚刚问网友说为什么不希望这个战狼出来选，我看到敏儿的回应说不认同他的为人，选也选不上。我觉得蔡壁如从刚刚的这一些谈话的内容反倒让我看到蔡壁如的高格局，因为他其实昨天在这个节目里头有一再的强调说，当然知道有人会斗，但是他也不想要加入那个斗的行列哦，所以他知道有人会斗他，那到最后好像是有点是自己，那他自己选择离开好不好哈。而且他提到蔡壁如把他流放到台中的人就市府派的人，那市府派的人有谁？当年跟着柯文哲在市府派的人是谁？不希望蔡壁如回党中央的市府派的人是谁？就很明显嘛，哎，就跳出来了嘛，看起来就是陈志安还有黄珊珊啊，就这两个当然最不希望蔡壁如回到党中央。而且你按照蔡壁如的意思就是说，哦，太凶还有太认真都会被眼红，欸，所以原来太凶还有太认真居然是一个不能够回到党中央，不能够继续帮党壮大的一个原因。太小鼻子小眼睛了吧，对不对？不用这样子吧。所以你去对比，这个蔡壁如的高格局，我觉得那个高下立判啊。那从蔡壁如的谈吐之中，我觉得他对于民众党要开枝散叶，要开疆辟土的这样的一个事情，他个人是非常的重视。所以当柯主席要他去选台中的时候，
他也义无反顾的就下去来跟蔡其昌来对决哦。而且他释怀，他被流放到台中，我觉得他一整件事情透过他的这样的一个专访，我觉得他是释怀的，因为他说他现在人在台中更好，为什么？因为他就不用卷入风暴核心之中，所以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哦、他现在就不用帮忙这些烂账来擦烂尾、哦、来帮他们擦屁股，但反过来他又开始呢 来开酸这个战狼了、哦、因为昨天是小编问蔡壁如说你觉得这个战狼会月领200,000吗？可是蔡壁如也没有想要回这一件事情，反倒转一个弯来说，既然他们是战狼的话，那2026的选举就出来战，就出来选举。我觉得讲的没有错啊，既然这么喜欢战的话，那就站出来选举啊。但我觉得今天陈志涵反击也是说的很酸哦，就直接大酸说，哇，这蔡壁如叫做蔡顾问，你这个蔡顾问现在是有几职，所以你本来就没有办法干涉党务，你不能够涉入政党活动，你也不能够当民众党的高层。所以陈志涵讲了两点，帮大家白话文一下，就是陈志涵要跟蔡壁如说，蔡顾问，我陈志涵要不要出来选你无从智慧，因为你是市政顾问，你不是党政高层，我要不要出来选不是你说了算，我要不要出来选一切是柯文哲说了算。这个是陈志涵讲的第一个。那再来也就是要告诉蔡壁如说，你不要把责任都怪到我身上、啊、但我觉得陈志涵这种讲话、哦、他说蔡壁如有点因果错置，可是我倒觉得是陈志涵有点时空错置、哦、为什么会这样子讲、哦、因为以这个状况来看的话，其实不是蔡壁如不想要进到党中央，而是说蔡壁如想要进到党中央之前就先被你们流放到了台中，就先被市府派的人流放到了台中，所以他被流放到台中之后，他去选台中的立委，然后再来卢秀燕延揽他进到台中市府来担任市政顾问，所以并不是说他不想要进到党中央，是被你们搞出去的。所以应该是说他已经先出去之后，他才得到市政顾问这个位置，他才不能够去智慧你们党内的事务，否则一开始他是可以智慧的、啊、他是想要在党中央的啊。所以时空错置的人，我倒觉得是那个陈志涵呐、啊，好，然后我们再来也来看到哈，因为陈志涵这一件事情，我是觉得按照他的高声量，他确实应该走入民间。为什么我会觉得他应该走入民间去看一下世面？你看，蔡壁如他在中一选区打得多辛苦，虽然最后只有差一点点的票数他就能够当选，但陈志涵在大选期间他在干嘛？他在摧毁蓝白合、欸、他在办公室里面吹冷气，然后去摧毁了柯文哲签下的蓝白合的协议、欸、然后再拿那一些民调来跟大家说民众党的民调就是胜过国民党、欸、那时候的陈志涵是这样，因为这些战狼小姐姐，这些民众党的战狼派，他们在过去那一段时间摧毁蓝白合之后，你看看本来蓝白河区域非常有机会翻盘的受害者就在这边，就是蔡壁如，他本来非常有机会可以翻盘啊，但就是因为战狼组把这个蓝白河的局给破了，那破了之后呢要怎么样子让他们来当选？所以如果当初蓝白河没有破局，或许现在在立法院大家看不到蔡其昌，大家看得到的是另外一个姓蔡的叫做蔡壁如在立法院里面。所以当这些党员他们到了艰困选区开疆辟土的时候，偏偏有一批战狼派的人在吹冷气，在办公室里面一心一意的摧毁这个蓝白河，所以说这些战狼要不要自己站出来选看看开拓艰困选区有多么样子的辛苦？这是蔡壁如的意思吧，就是要你这些战狼就真的出来选啊。
那为什么蔡壁如有资格这样子点名？因为蔡壁如就是民众党的战将，因为蔡壁如自己就一个人单枪匹马的就到中一选区去选。我们一开始在那边做民调，没有人认识蔡壁如，最后两个人只差7000多票吧。你看他这一段时间要多努力才能够把差距拉到只剩7000多票的差距，吓得蔡其昌原本躺着直接站起来，差一点就直接被追过去。所以人家是战将，战将点名，你们这些战狼最好出来选的话，陈志然虽然听了可能会觉得很刺耳，但是我也觉得陈志然必须要接受这样的一个挑战。而且蔡壁如点名叫做战狼，那这个战狼大家耳熟能详的战狼就两个人嘛，一个就是黄珊珊啊，黄珊珊选过了嘛，那所以另外一个战狼是谁？就陈志涵，不就是很明显了吗？但是我觉得这一整件事情，马德要来讨论的事情是，现在民众党已经一团乱了，然后你的账也都还没有查清楚，现在还烧出来说，哎，有小草的斗内流入木可公司，以及民众党说想要来找台北市的会计师工会来查账，后来才发现，哎，这个查账里面怎么有一个执行长叫做端木正？虽然说他们的是说里面是其中一个委员会的执行长叫做端木正，但怎么端木正对民众党而言阴魂不散呢？怎么端木正 always around 民众党呢？为什么会这样子？这些事情账目都还没查清楚，下周还要来开记者会，结果现在又爆出一个血滴子直接跟战狼小姐姐隔空互杠的事情，而他们的党主席柯文哲看起来也完全没有要管这件事情啊，柯文哲看起来就是放任党内内斗啊，所以这个状况对于民众党而言呢，就是说你安内找不到一个时机点，你安内还看不到尽头，那你何来能够谈到攘外呢？你何来能够谈到要去安抚小草们的心情呢？因为你安内都还没做好，你要怎么样子来攘外？账目的问题都还没止血，结果人和问题又出现了一个大破口。所谓的人和问题包含什么？包含这个账目问题一爆发之后，黄珊珊跳出来把所有的问题推给李文宗，把所有的问题推给端木正，这就是人和一大问题，都是频频都是你们竞选团队的人，为什么这些事都往下推，对黄珊珊自己都没事呢？然后还有另外一个，也就是黄珊珊要不要辞不分区立委这件事情，党内也是两派声音啊。所以在民众党的人和问题都还没有解决，现在又爆出一个蔡壁如跟陈志涵直接互杠，说这陈志涵也是可以直接吞下来，既然你都觉得他叫做蔡顾问，你又何必去回应一个蔡顾问的问题呢？但是战狼的个性还是显现出来了，你要跟我战我就跟你战到底。所以对民众党而言，请问现在内斗胜过于止血吗？这是柯文哲得要去想清楚的一个状况。所以我才觉得这一段时间我所看到的柯文哲，我觉得他抱着一个适者生存不适者淘汰的态度来管理他的民众党，也就是说今天在民众党内争赢的就是你的啊，你争输了，你输了你也不能怪我，反正我就放任这个机制自己来做。所以看起来蔡壁如争输了嘛，那所以他就到台中去，那现在呢就看他们彼此之间谁的口水喷得比较厉害嘛。所以如果柯文哲在这个状况之下还不好好的整顿一下民众党自己的内乱的话，这恐怕还会再继续烧下去，就从账目问题再烧到了蔡壁如跟陈志涵还有跟黄珊珊之间人和关系上面。真的啦，内斗有比止血还要来得好吗？虽然大家看得很开心，觉得哇这好像每天都是一个八点档来看哦，但是对民众党而言现在已经一团乱了，再有这种人和问题，四个字，乱上加乱。最后我等一下要帮小编抹的就是呢这个 KS 芦荟露，恭喜今天九位得奖者获得 KS 芦荟露，那同时呢如果大家没抽到的也欢迎大家可以到快点购把这个 KS 芦荟露买起来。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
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